五集，可爱的小鹿群。啊！可恶，差点被发现，还好躲得快，一切都在我的掌控中，按计划进行。难道是他？另一颗宝石在他身上。听说三角鹿是做错事被罚到凡间，所以头上长了半颗宝石。另一半宝石的拥有者则是守护整个奈县的人。我们要赶在拇指联盟之前找到三角鹿和蓝宝石。好的，主人，我会帮主人时刻留意，尽快找到他们。安安，这家伙一转眼又跑哪儿去了？安安，你怎么了？安安，怎么又躺地上了呀？我也不知道，可能是困了。你呀，这样的地方你也能睡着，真是服了你。你呀，真是长不大，怎么能随便在外面睡觉呢？一个小女孩在外，这要是遇到坏人怎么办呀？趁现在还有一点时间，我们继续采购东西吧。你真是个长不大的孩子。我的超能力都在这里了。找三角鹿和宝石都靠他了。拇指联盟出发。可恶，就差一点就能查出小女孩的身份了。主任，我发现跟随拇指联盟的小女孩身上有半块宝石，她有可能是守护者，可惜刚刚失手了。没事，一切都在我的掌控之中，我提前赶到布置了一切，好戏就要开始了。主人英明。这里就是鹿园了吧？终于到了。你们看，这里有好多小鹿。我们要找到有三只脚的鹿。有个传说天神经常骑着鹿出现，鹿头上本来是没有角的，后来天神赐给了鹿一对龙角，鹿因龙角而延长了寿命。奈县的鹿也寓意是带来好运，鹿园里成群嬉戏的鹿因传说而受到了保护，人们认为鹿是一种高贵吉祥的动物，是有神力的。这里有1300多头鹿，大多温顺而且讨人喜爱，是小朋友们的最爱。哇，有1300多头鹿，那我们得找多久呀？可是这里有这么多的鹿，我们要怎么找呢？这些鹿会主动地靠近他们想要吃的食物，大家都把自己手里的东西喂给小鹿吃吧。不好，这样下去的话，我们会被这些小鹿群给围得死死的。对，我们得赶紧出去。温馨提示，来到奈县看小鹿，一定不能把吃的都放在手上哟，这样会引来好多小鹿，他们会过分热情，就像我们刚刚那样。